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们现在来到了阿拉巴马州的首府蒙哥马利城郊的大河叫阿拉巴马河。阿拉巴马河是密西西比河流治理的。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河上的独特的游艇。这个游艇我们大家是可能没有见过，它后边那个轮子，大家看那个红轮子像一个帆船一样在转，这是他们露天音乐厅前方。我们现在看它那红的像一个涡轮在转，但是它是一个木质的，而且上面还有气味代表当时阿拉巴马州再见。